一个丰富的事物或者一个丰富的人，他给你看到的东西都不是他的全部。我的作品和我自己想表达的这个内容已经没有关系了，我想营造的是一个物体，物体的本质，物质的本身。我选的基本上最初的一种麻布，我需要表面的一种颗粒不是那么细腻，出现这样的厚度，我至少要贴三遍，每一层之间就用漆把它糊在一起，最后里边还有一个脱胎的一个底子，一个脱层，具体需要三个月，对，完全是一种工匠一种操作在里面。很多很多工作大部分做在这个前面，我们现在所看到所有的画面里面出现的这种痕迹都是人为的，有意思的，它的丰富性也就在这里。Farbe is mir alles， 颜色是我的一切。我们现在看起来好像是个窄条子，但是你知道，这是53米长啊，是人的高度。1.75米这么高度，这样的一个比例，5米有顶的，这3米，我这个展厅，我这个展板是，这个展板是，2.6米。如果有实体模型，我随时随地都可以看这个模型，然后再琢磨到时候哪些画放在哪里，这可是一个课题。展览还在继续办下去，观众不停地换，展览场所也不停地换，可是艺术家。总要提供新的作品，每次展览都是一个挑战。这个展览已经策划3年了，我不想把曾经展览过的作品再拿出来再看一次。回顾展我是不想办的，原则是想近期的作品。我89年，或者说一说飞上引擎、飞上的天空，我完全不知道。可是，在那个房间里边，我完全被那个歌词所吸引。This nothing I can do。后来我知道歌词的意思以后，我就打算用这个歌词作为这个展览的名字。我什么也干不了，我该干的都干了，我觉得特别特别符合我这个展览的一个心境。只要无时无刻，也是每时每刻，而每时每刻，同时也是我的创作。唯一的一个状态。